你知道有哪些蘑菇有毒吗？很多人喜欢自己采摘野生蘑菇食用，这种做法比较危险。野生蘑菇品种繁多，良嗅难辨，其中有100多种具有不同程度的毒性。比较多见的剧毒蘑菇有白毒伞蘑菇、鹅膏菌等。蘑菇是一种真菌，是与动物和植物并列的一个生物类别。更准确地说，我们见到的蘑菇只是真菌的果实，是以组织化了的菌丝体，学名子实体。真菌生命周期里的大部分时间都在地下度过，只有当它需要繁衍后代的时候才会钻出地表，萌生蘑菇。废话不多说，博士带你看看有哪些蘑菇有毒。白毒伞蘑菇，据说食用这种蘑菇的死亡率高达95%。要命的是啊，白毒伞蘑菇与普通的蘑菇长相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，长大之后像一把伞，颜色是白色的，主要分布在树边上或者草丛里比较湿润的地方，经常会被人误食。毁灭天使菌是自然界致命毒蘑菇之一，会散发出一种难闻的气味，主要分布在欧洲，在夏秋季节比较常见，与北美有毒的双孢和赭鹅膏同源性极高，整菌白色，菌托不太明显，茎上长有鳞片，菌盖直径可达12厘米。如果不慎食用，中毒者在24小时之内会出现呕吐、腹泻和痉挛等症状，2天之后肝功能就会出现问题，然后死亡。文员盔包伞，它的包子是淡棕色，这种蘑菇在世界各地出没。它表面看似光盖伞属的致幻真菌，事实上却具有相当大的毒性。虽然看起来和其食用蘑菇差异不大，但是毒性是很可怕的。中毒之后会产生幻觉，严重则会死亡。死亡帽又称之为毒鹅膏，被认为是世界上最毒的蘑菇，含有鬼笔毒素与鹅膏蕈碱2种毒物，仅仅食用30毫克便足以置人于死地。在中毒初期会产生腹泻、呕吐、抽搐及昏迷等情况，甚至是几个小时之内导致肾功能衰竭，最终死亡。网孢牛肝菌在我国的多个地区有分布，子实体中等或较大，菌盖有细绒毛，紫红、枣红至土红色，菌盖表面下菌肉带玫瑰红色。这种蘑菇是含有毒性的，主要症状表现在呕吐、腹泻、致幻以及精神异常。千绿赭菇又叫大青赭伞，子实体大，白色，呈半球形或扁半球形，后期近平展，中部稍凸起，一般长在我国台湾、海南等岛屿。这是一种剧毒蘑菇，内含肝脏毒素、神经毒素、胃肠毒素和溶血毒素4种毒素，食用后会造成很多器官功能衰竭，并且死亡率相当高。火焰蓉，学名红角鹿棒菌，可能为目前已知毒性最强的蘑菇。火焰蓉的长相很特殊，为火红色，形状有点像珊瑚，跟手指有点像，在日本、中国爪哇都有发现。它的毒性特别可怕，只需要3克就能让一个成年人死亡。肉鹤鳞环柄菇，此种极毒，含有毒肽和毒伞肽，子实体小，带浅肉粉红色，菌盖具褐红色或暗紫褐色鳞片，在我国很常见，夏秋季在树林、路边、房屋周围的草地上都可以发现，采食野生蘑菇时需千万要注意。背形圆包侧耳，菌盖半圆形或近扇形，光滑水浸状，盖基部有绒毛，边缘内卷，夏秋季在针叶树等刀斧树上单生、群生、多丛生或叠生一起，属于有毒蘑菇，食用之后会产生呕吐、腹泻及头晕和抽搐等症状。毒蝇伞，这种蘑菇就很出名了，是一种具有神经源性毒性的淡紫菌类真菌，它的肉是白色的，它的皮肤通常是鲜红色的，看起来非常漂亮。它最大的特点是产生幻觉毒性，超级玛丽中的毒蘑菇就是以此为基础设计的，中毒之后会产生幻觉、肌肉抽搐、神志不清以及腹痛、腹泻和呕吐的情况，虽然不致死，但会造成精神错乱。大自然有太多神奇的物种了，有过野外生存经验的人都知道，野外的东西不能随便乱吃，特别是野外蘑菇不能随便食用，并不是越好看越有毒，越丑越安全。
蘑菇这玩意儿，漂亮的也有无毒的，丑的也可能有毒。说了这么多蘑菇，最后博士抛给大家一个问题：你觉得世界上最毒的蘑菇是哪个？